跟到睡觉前，才知道功课只做了一点点。总是要等到考试以后，才看到该念的书都没有念。一寸光阴一寸金，老师说过曾经难挨寸光阴。一天又一天，一年又一年，迷迷糊糊的童年。哦，一天又一天，一年又一年，彷徨长大的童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主妇爱跳舞，我是雪茹老师。今天很开心要跟大家分享一首非常经典的老歌，曲名叫做《童年》。它的前奏是2个8拍加4拍，本舞有4个小节，它只转2个方位。但是在舞序上，它有一些安排，在做第2回、第4回、第6回，还有第8回，面对12点钟方向的时候，我们都要加4拍的间奏。以上就是它的舞序安排。那接下来我们先来做舞步的示范分解。右脚右鞋前踏定踏点拍手，然后双手像摇船一样向前向后推。1、2、3、4，左脚左鞋重复。5、6、7、8，右脚前后 mambo， 然后双手要做滚轮的动作。1、2、3、4，再重复一遍。5、6、7、8。第3小节我要左转回9点钟方向，然后做踏并，再左转90度，双手在口袋的地方做拍2下的动作。1加2，左脚做后踏回重心，双手打开。3、4。好，接下来我换左脚要做相同的动作，再做一次。5加6、7、8。第4小节，右脚前踏，左转90度，做踏转扭的动作。4、2，再重复一遍。3、4。右脚要做绝式方块，右脚要前交叉，左脚退踏，右脚侧踏，左脚再做前交叉，双手要由下往上交叉，打开画一个圈。5、6、7、8，然后又重新开始。以上就是我们4个8拍的舞步示范分解。那我们说过它有间奏，间奏在做第2回、第4回、第6回，还有第8回的时候，面对结束以后，面对12点钟方向，我们要加4拍的间奏。我们现在来做间奏的示范。间奏，右脚侧踏，左脚后勾，双手往后拉。1、2、3、4。好，右脚做完换左脚重复，这就是我们间奏的部分。那我们现在就要把2方位的舞序做串联，那我们做到第2回接间奏的地方哦，大家加油喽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3加2、3、4。5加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。5、6，第2回。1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。3加2、3、4。5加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。5、6，接间奏。1、2、3、4，然后又重新开始。以上就是我们2方位舞序的串联。那这一首舞曲其实是非常经典的老歌，非常轻快，舞步也非常的简单，非常适合新加入排舞团队的学员们来试试看哦。希望大家会喜欢。